你们看过1927版的《西游记》吗？据说这是最接近《西游记》原著的一版，但同时也是最恐怖的一版《西游记》。首先，里面的孙悟空不再是那个人见人爱的美猴王形象，而是一个面目狰狞且有着许多怪异动作的野猴。猪八戒也不是86版《西游记》中那个白白胖胖的呆子，而是一个不堪入目、头上直接顶着黑猪脑袋的半人半猪。再说那个任劳任怨的沙师弟，在86版《西游记》中，沙僧就是一个普通的头陀形象，可27版《西游记》中的沙僧却是一个凶神恶煞且动不动就要吃肉的鬼怪。至于唐僧，在27版《西游记》中竟然是一个扭扭捏捏的尼姑。不过这些设计相对来说还是比较符合《西游记》原著的，因为在小说中，孙悟空确实长得不好看。他刚出场时，书中描述那猴子生的一副毛脸雷公嘴，猪八戒则是一副长嘴獠牙，一身钢鬃，两只山耳，就是一头野猪。沙僧是口似血盆，一副青黑脸，看起来十分吓人。唯独只有唐僧长得比较清秀，书中说他生的眉清目秀，齿白唇红，可谓是个标准的美男子，也因此27版《西游记》才会找一个年轻女性来扮演。然而以上这些还并不算是这一版《西游记》中的独特之处，它最独特的地方是在于里面的妖怪不像是演出来的，更像是找了真的妖怪来出演。但是那个年代又没有什么先进的特效，所以看过这个片的观众都说这是最恐怖的一版《西游记》。也正因为如此，这个片子上映后没多久就遭到了封禁，直到2011年才得以重见天日。不过现在我们看到的只是当时保留下来的一部分片段，至于一些其他片段，由于内容实在是有些敏感，所以只能是被永久禁播了。而存留下来的这一部分情节，主要讲的是唐僧遇阻盘丝洞。事情的起因是唐僧不听徒弟们劝告，为了证明自己的能力，执意要孤身一人化斋，结果走着走着就走到了盘丝洞洞前，随后几名少女模样的蜘蛛精把他引进了洞中。进来之后，唐僧根本无法辨别这几名女子都是蜘蛛精所变，但很快也察觉到了一丝异常。只见洞中的石桌石椅都被一股阴森的气息给笼罩着，唐僧只感觉到后脊梁骨发凉，于是想要告辞离开，但却被蜘蛛精们团团围住。妖怪们告诉他，在这里耐心等待，斋饭马上就好。此时唐僧想起临行前给徒弟们立下的誓言，由于担心回去后被徒弟们耻笑，于是也就硬着头皮留下了。过了一会儿，妖精们终于把斋饭端到唐僧面前，唐僧好奇地打开盖子，结果瞬间被吓了一跳，里面哪里是什么斋饭，竟然是一条人腿。而关于这一段情节，嘉靖版《西游记》描述的十分详细，说小妖们在给唐僧准备斋饭时，用的是人油煎熬，熬成黑糊冲做面筋样子，并取人脑切片炸制成豆腐状，让唐僧食用。为了贴近原著，1927年的《西游记》将这些恐怖的画面全都拍摄了下来，这导致不少观众对《西游记》这部小说产生了恐惧感。此外，我们还能看到这一版本的《西游记》里面的女演员妆容非常妖艳，不仅脸色苍白，而且动作浮夸，看起来十分诡异。包括他们的服装打扮也是有些过于露骨，甚至调戏唐僧的时候，蜘蛛精直接穿了个肚兜，这样的大尺度显然不符合当今社会的主流审美。相比之下，86版《西游记》更适合大众观看，也更符合我们对《西游记》的理解，所以1927年这一版《西游记》只能是被封存了。但作为第一部翻拍我国4大名著的影片，它的影响力是不容忽视的。它说明《西游记》这部小说在那个年代已经是家喻户晓了。